那这一期节目就和你分享你可能不知道的一些历代伟人和科学家对佛教的肯定，让你看看这些伟人如何透过他们的研究来证实佛陀的教育是真实不虚的。佛教绝对不神秘，而是经得起时间与科学的检验。先请你订阅和点个赞吧，以鼓励阿心继续制作更优质的节目。马上就来看看几位伟人怎么说吧。